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做一道夏天颇受欢迎的开胃家常菜——咖喱养鲜鱼。首先，土豆刨皮，冲洗后切块，就可以开火了。咖喱土豆要多放一点油才好吃，讲究一点的咖喱粉可以放油里先炒一下。一磅半上下的土豆差不多放一个小的勺子，五六七克这样就差不多了。一点点变热，泛小气泡了，就可以把土豆放进去了。如果你是放咖喱块，那么等土豆下锅，这个时候才放。翻炒均匀后，我们就可以下一点水了。先下个小半碗水，不要太多，因为万一你买的土豆是很容易酥烂的，那么水下多了，待会儿就尴尬了。那我们情愿不够再加，火不要太大，焖个几分钟后掀盖检测一下。差不多煮到七八分烂就可以开盖了。锅里如果水分多，这个时候就要转大火了。我们放适量的盐调味，因为咖喱粉是没有咸味的。那如果你放咖喱块的话，可能就不要放盐了，但每个品种都会有一点不一样，所以自己调节。那炒咖喱我是不建议放糖的，如果你要掉鲜可以放一丁点一丁点，如果被吃出甜味了，那么这个咖喱菜就不能恭维了。汤汁稠稠的就可以出锅了，起锅前可以拌一些葱花，或者装盘后撒在上面，这样这个菜颜色就会亮一点。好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